入嘉年华活动现场，阵阵的菜香扑鼻而来，米粉、白粥、甜汤到各式的零嘴小吃，映入眼帘的尽是乡情满分的古早味食摊。旧时最时兴的小游戏捞金鱼和玻璃弹珠也可以在这里找到，一切就好像搭上了时光机一样，回到那个没有平板电脑只有平头小短裤的那些年，是怀念也是感念。讲他们真的是知道哦，真的是有这样子的这个一年代，然后他爸爸妈妈都会给一角钱小孩子，然后叫我们自己去排队要吃什么要买什么给他们体验咯，然后小孩子都觉得很奇怪，这么一角钱可能在地下看到都不会拿起来了。旧时物资贫乏，一角钱价值很高，如今收入提升，但是味道已经和年华岁月一同老去。嘉年华会在阵阵香气中开启了记忆的音乐盒，味蕾和回忆在舌尖上共舞。最怀念那个是姜鸡，那个是我们的姜蓉米粉姜鸡，因为它的味道好，好香，吃起来都好少人怀念那些味道而已。印象中时鲜掉在地上没人要捡的时候，妈妈都会说差个时鲜巴士也不会把你送到站，万事万物成为了父母携带孩子参与其盛的因由。今天像钱是很辛苦赚回来了，好像以前我们因为小孩子现在很辛苦了，什么都可以得到，就是没有钱才会过那种贫穷的生活，所以钱很重要，我觉得我应该要珍惜食物和钱。活动下个星期六和日将移师到雪州市拉央老招牌的餐馆分店，让民众重温一角钱的怀旧岁月。